这里是厦门巴士沙茶面的老板说这里面卧虎藏龙，我们看看都有啥，走着。啊，我们昨天吃那个土笋冻，我没来错吧？菜市场里边年轻人特别多，就是一个很神奇的事儿。漳浦特产90一斤，预算不够。他家的面包一定要吃，要不要排啊？很多都是刚出锅的。哎，3條10個，3條10個，3條10塊，那10塊錢呢？5香條。3條10個，3條。好饿啊！好，谢谢。来这个菜市场里边走10步就有一家很牛逼的店。从那头走到这头，我说你能吃得饱。他们家也要吃满煎糕，我天，甜的又是甜的这个，谢谢。哇，我们才走了50米就拿了这一兜了，哇，好烫啊！哇，哦，又香又甜，软又糯，里边就是那个流沙的白糖，再加上那个芝麻和花生，外边这一层糯叽叽的 QQ 弹弹，好好吃啊！点了半只手撕鸡是吧？要辣多放，谢谢。这是啥东西啊？红龟果，它那个龟是乌龟王八那个龟。这个市场就是家家古早味。这是要2块这个吧？这个小麻花叫蒜蓉汁。这儿的小甜点都很奇怪。6块2毛6块。谢谢，还有优惠，50块钱俩人饱饱的了。你来这条街为啥吃东西香，氛围特别好？啊，这都是卖海鲜的了。我就感觉好热闹啊，这菜市场。沙茶里脊多放辣，有点烫。我发现来厦门真的是离不开沙茶。也有沙茶面条。这玩意儿就得现吃。加饼料吗？它抹了一层沙茶酱，好吃。海蛎煎是不是就是藕啊煎？加点这个甜辣酱。厦门怎么到哪儿都离不开这个甜辣酱？它现在是脆的。好吃吗？哇！边缘脆，然后中间是有点糯糯的。我知道这个东西还是当时看《转角遇到爱》那个藕啊煎，是一个东西吧？爱转角遇见了谁？好想找个人来陪。谁听？这个叫燕窝果，我只是听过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这么吃的。擦一擦，好甜，外边带刺儿的，像那个海参似的。这个市场真的是太好逛了，这是我今年逛的最好逛的市场。我们现在去买最后一个东西，它好多路都带坡。我们要买麦奶，最后一定要以他家收尾。对，100年的花生汤麦奶。带着吧，来吧，这是我们今天买的东西，一共花了也就100块钱。麦奶，麦奶里边都是啥东西啊？麦子做的叫麦奶。哦，又是甜甜的，有点像那喝的那个什么，那什么糊糊。这条特别适合来一碗啊。这个节日的有一个也一定要吃韭菜盒子，它2个韭菜盒子，它这个韭菜盒子长得是一个球形，就像那个飞碟，不明飞行物，像个球，好吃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哇，超级好吃，外边油香，里边鲜鲜的。它这个皮不像我们吃那种在盒子那个皮，它是点心的皮，它这个皮是开沃酥的皮，一层一层的，好吃是不是？这个是我今天吃过最好吃的。这个五香条是没有什么五香味儿的五香条，但是它这个秘制蘸料是真的好吃。大颗粒的肉。刚吃的时候是脆脆的。诸记手撕鸡，他们家也很有名。就是拌的挺香，我感觉没有传的那么好吃。拌的还可以，其实拌的还可以，叫什么无纸包，这样，啊，你尝是啥？是吧？啊，香蕉酱。说对了，不是我也经常去买，是不是？我也经常买，我是买蛋糕。这里边是香蕉，我们看样子还以为是那个蛋黄酱。这都是好吃的，这个叫啥来着？我又忘了，叫啥来着？麻烙马枣吧？摸烙，麻烙。哇，这好酥啊！哇，空心的这个是，但是口感特别好。芝麻糖，它外边裹的全都是芝麻。
好香，这好吃，就特别香，这好好吃。就像那个咬那个泡沫似的，那个口感。哇，这好好吃，好香啊！这是可以打包带走的，好好吃啊！厦门好吃的好多啊！我觉得我转完这个巴士之后，我爱上了厦门红龟果。那它这个颜色有点让我不敢吃，是吧？糯米啊，糯米又是糯米的，吓我一跳，我有这么说法。嗯，请你尊重一下它。好吃，这是黏黏的吗？好吃。闽南话我只会一句，我咖喱贡。说咖喱贡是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讲，哦，跟你讲，抽咖喱贡。我还买了一个童年，我们叫鸡腿包，见过吗？里边有鸡腿吗？没有，它是叫鸡腿包，里边实际上是那个火腿。我们小时候叫鸡腿包。这个我们不是叫炸面包，炸面包是圆的，我们都我那一天啊是鸡啊，嗯鸡腿，做法不一样的。味儿都一样。你刚才侧面那么像个表情包，就是我四通吃面包那个表情包。我跟你说，味儿都一样，真的，这就是我的童年，好吃。今天就特别开心，转完巴士就特别开心。狗点赞就是我的饭友，我们明天见，送你一个吧。吵架了吗？你在看揍你了啊！快吃饭，赶紧跑！快，饭友们，这里是厦门，我们去吃一个被称为厦门魔汤的沙茶面。走着，您是不是就是那个有声的老板呢？对。啊，哦天哪，我们要去你家吃沙茶面，往这边走是吧？里面点吗？里边点是吧？又是一家干净卫生的店，好干净。白皮鞋，然后一身都是白。豆腐我也要。这2碗都一样啊。对，我们也是来追星的。人说你长得像周润发。没有。特别有钱。看出来了，不是你看手上的细节。手上的细节。开了好多年了啊。嗯。44年，到春节就45年。啊。啊，好沉啊！我这一份，我这里边料加是不是太多了呀？哇，沙茶面和我想的还不一样，挺多的。我的面呢？面全都盖住了。哇，掉了，快剪，3秒。好喝呀，好喝。这个汤真的是特别浓。我终于知道它为什么被称为魔汤了。嗯。这个面和我们平时吃的面不一样，口感不是那种特别惨的，它有点糯糯的，一咬就断。汤好喝，料好吃。这是这碗沙茶面，难的是吃一口面。这是这个菜市场，巴士，全是吃的，还有卖海鲜呢。明天白天我们再过来逛一逛。了解一个城市最应该去的地方就是菜市场，我觉得好吃，我觉得没选错吧。他那个菜都特别嫩，烫的。嗯，它这个猪肝也特别嫩。老板，再要一份，再要一份沙茶面。味道怎么样？天花板，行不行？他那个汁儿一直在那儿熬，你知道吗？干净又卫生。干净又卫生。吹着厦门的小风，然后我们在这儿特别有氛围感。哇，吃的爽歪歪，爽歪歪。好烫，是鲜甜的。它那个沙茶酱好浓啊。自己做的丸可好吃。他做的这个素丸子让我想起了住在富拉尔基我老姑做的那个丸子，听懂了吗？知道富拉尔基是哪儿吗？不是呼啦，富拉尔基，什么榆树屯儿，这个那个的。你这碗感觉比我那碗好吃呢。可能是我这个热乎，然后那个分子运动的速度比较快，所以它就比较香一点。啊，可算碰到面了。我一会儿想走的时候单独打包一份他们家的汤。下午还看到了一个沙茶面加龙虾的，不知道那家好不好吃。你不能这样子讲你要过来看，对不对？那你这样我以为吵架了呢。我觉得沙茶涮火锅一定好吃。有沙茶面火锅？有吗？不知道。你在看揍你了啊！明天白天我们再来这儿好好逛一逛，看看白天的巴士有什么好玩的好吃的。快吃饭，赶紧跑！快，给我点赞，你就是我的饭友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